摄影 PK 赛第12集喽！什么时候偷偷跑去欧洲？你竟然不揪？台中欧风一日游的摄影师 Jason。GR3最近非常红的相机，有一些撩头发动作，然后去呈现那种三角形的感觉，就把你镜头当你男朋友可以吗？按照录影。我就觉得事情不对劲，这事情不对劲哦，超萌的，好可爱哦，第一次会有人这么接受我的耍怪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黄抹茶，今天这集是摄影 PK 赛第12集喽。那我们今天的主题呢是台中欧风一日游的行程。那什么是欧风呢？就是会让别人看到你的照片，完全看不出来你在台湾，他们会觉得哇，你什么时候偷偷跑去欧洲？你竟然不揪？对，所以我们今天呢就要大家看看一整天在台中的欧风行程有哪些景点，然后怎么拍怎么玩。好，那现在我们要介绍我们的摄影师 Jason。耶！大家好，我是 Jason。OK。你怎么没问题，没问题。好，那现在 OK， 没问题，非常好，非常好，我很喜欢简洁有力。好，接下来是我们的 Sammy 老师，耶！大家好。好，那我们现在介绍一下相机，请问你的相机是GR3最近非常红的相机，是的。然后我有搭一个闪灯，对，这是我今天的看到搭配，很期待，很期待，等一下看你怎么使用。没错。好，那接下来 Sammy 老师，我现在使用了索尼最新的 A7C2 的一半 A7C1，耶！这真的吗？得一半？的一半对，真的哦。它就是一代啦。好，这也是大家很喜欢的非常轻便的全幅相机。那我们今天来这个地方呢，就是台中新社的古堡，全台唯一一个有古堡的地方。然后它也是一个很大的庄园，适合情侣来这边打卡、拍照什么的。这里的门票呢，它是一个人全票350，包含整天。这边60块的折抵，可以吃饭啊，什么喝饮料都可以。车场也方便，这边就是好山好水。但我觉得这边很适合冬天来，因为我刚进来的时候看到就是一整排的落羽松，冬天的时候那个颜色就很漂亮。然后又配上古堡，哇！对，真的。我们等一下准备要开始拍了，哥哥。Jason 的5分钟时间开始。结果他在后面拍风景，他没有要拍我的意思啊。没有，我来了，我要在哪里？你要站哪里？对啊，就是大的景的话，人通常要在什么样的地方，或者是什么样的动作会比较适合？强调欧风的话，那一定要拍到背景，因为我现在用的 GR 它是28毫米的焦段，就跟手机基本上是一样的，所以它的构图难度我觉得会比较大一点，就相对于40毫米的话，所以如果要讲构图的话，把整个景拍进去，才会有那种被摄物跟背景之间的这种关系感。如果是拍女生的话，我会尽量让她们的手部会有一些撩头发的动作，然后去呈现那种三角形的感觉。这样也是一个三角，对啊。然后配另外一个好，然后可以各种角度都试试看。干这边，然后你有点这样子的感觉。对，很好，对，这样子，然后有点，很好，其实你蛮会，你自己就蛮会摆的，然后你往那边看一下，好，3、2、1，对，这个姿势可以，然后像这个构图，就是我刚刚说的，让人跟背景可以带更多的背景进去，不然就像有时候你用那种长焦3、5之类，你如果用太大光圈的话，背景全部虚掉，这样看不出你们哪里。对，这样聊到吧。好，很好看的。好，就把你镜头当你男朋友可以吗？很好，有种俏皮感。可以。没有。然后我这边是看一下，不够。哦，很好。可以帮我跟花拍一张吗？我要很靠近它。对，好。
你很懂怎么面对镜头，很好。然后我现在是用那个 Snap 模式，所以基本上只要距离大概1公尺，我就可以直接按快门，就不用在那边对焦，很好哦。好，来哦，3、2、1，好。好，看我。很好。对，就继续耍怪就好。第一次会有人这么接受我的耍怪。很好，回头。很好。我甚至有没有对焦我都不知道。然后你要时不时给我回头。很好。好，你可以转过来，有点就边跑然后转过来，这种感觉。很好。脚不用起来，你有点这样子就好了。对，好，来3、2、1，然后头有点微仰，然后看我。对，很好，3、2、1，再一个3、2、1，很好。啊，对，你就是跟那个饮料，然后你有点把饮料拿给我的感觉。对，侧身很好，然后脸给我多一点。直接，我真的那人很疯哎，很疯啊！好，来咯，好，3、2、1，开始。很好，然后拨头发，对，很好。对，然后你可以手背后面，然后有点往后走的感觉，对，很好。对，然后有点，很好。膝盖可以收回来一点点，对，一点点，啊，对，好，这样很好。Sweet， 靠得很好，好。对，你可以直接侧脸。好，再给我一个侧脸，很好。等一下哦，你的走去上面哎，很好，这个动作很好。好，我喝咖啡一下。OK， 可以。有边走，然后有点转过来看。再一个。我觉得头发爆炸还是很漂亮，我跟你们说。少在那边给我指指点点啊！Sammy 老师的5分钟时间开始。好啊，拍一个人物小一点的打卡照。对，但是我们要把人放在中间正下，很好。然后看一下你的四周，对 ，nice，good， 好，很好 ，let's go。好，回头，按照录影。我就觉得事情不对劲，那声音不对劲。A77啊，我觉得这个影片应该蛮好看的。对，因为我是录慢动作，那这样。可是我们我们干脆改影片好了。这慢动作就是赞哎。拍摄的动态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将 A77的快门连拍打开，拨片模式我们把它换成 High 高速连拍。我们将对焦模式呢设成 AFC， 它的色彩呢我把它设定成中性彩度+1，对比+1。我们来拍看看吧。然后往前跑，回头这样子。好，走。那怎么走了？走。OK， 好，就这么简单。可是我平衡感超差的哎，我感觉我也有机会哦。我需要先，我不行。你斜的脚放起来。我做这件事，哇，我成功了。很棒，你很棒。我成功了。快破了，打脸蛋。等一下，我是说，我这样走了，这样子，
我有点怕爆。没事没事没事。等一下，我先平衡一下。很棒哦。可以。哇，我查克服自己了。为了拍照克服自己。又成长。OK。看远方。很好。好，谢谢，太棒了。那我们再往后，最后一步，好，这样，好，转身，好 ，Good job， 转身，好。就是如果吃相很丑要怎么拍？要咬不咬？对，这个需要训练的。刚刚那段很好看，然后可以看清楚。我发现你很喜欢由上往下拍。嗯，对。Uncle 啊，真的好 CCG 感。可以要穿不穿的吗？对，要穿不穿的感觉。要穿不穿？就穿一半的，跟你这边露到这边中间。那个就不行哦。这样要穿不穿吗？有，这样就可以了。你有看到今天的照片吗？它是可以直接直戳到你。可以啊，很可爱，可爱死了，这是我吓到的样子，一样可爱。然后看我这边一张，你就拿起来，然后假装吃，快点，你就轻咬。第3站，我们来到亚洲大学附属的美术馆。这个地方的话是亚洲大学他们自己的美术馆。台湾之前就是由安藤忠雄很常使用那种清水的混凝土做的建筑。之前有一个光之教堂的那个设计师，特地请了他来设计这个美术馆，也是很多人来这边打卡拍照的点。我跟你们说，里面可以摄影，然后就是拍照，但是不能录影。对不对？不能录。所以我们等一下会跟大家讲解我们拍照整体过程啊，跟一些拍照的方式跟内容。那我们继续看看吧。好 ，Go！我们刚才在附属美术馆拍了好一阵子呢。真的，里面好美，都三角形的。都是三角形的，合理。它是三角形。里面的色调都非常的中性，很统一啊。没错，清水模真的很好拍。它的整个光线从天花板来把人照亮，然后把人放在画面中比较小一角落来呈现跟空间对比。我好像在接收圣光真的，瞬间充满能量。真的哎，充电充好，一天的活力都来了。用肢体呢去衬托出整个空间的开阔。我们在1楼转角处啊，就是有一个非常锐角，安藤忠雄他非常习惯使用的三角构面部分，我利用它跟人物做搭配，就觉得空间的透视感非常强，让人物呢是很突出在空间中效果。真的，这张看起来腿超长的，确实今天真的很帅，确实很帅，确实跟这边很搭，然后它整个那个穿搭色系，电梯里很帅哎，好好看啊！哦。就是你想象不到的画面，就是这么经典。其实我觉得很有质感呢，真的，你很有想法哎。我比较吃感觉。我觉得在电梯里面很有一种，就是现在喜欢那种松弛感。真好拍，那光很柔。光流下来那边，我真倒下去。Classic， 真的很有艺术天赋。这就不需要给学生。很好看，是不是？帅版。就是你要靠在上面的样子。害羞哎。
有害羞是吗？好害羞。照片在你的 IG 上播出来就不一样，好像人在法国。可以抢先发吗？台中美国外欧系的背景质感，台湾也可以拍得像国外一样好看。不管是古典的欧洲氛围啊，或者是很现代的极简的感觉，哇，好漂亮！哎，女生真的只在乎自己好不好看，必须。好看我耶，太可爱死了。我觉得这种的还蛮好看，有种朦胧美的感觉。这种不错啊，这我笑得很开心。哎，帅。你这样看起来 GR 真是超轻便。对啊，GR 很好用，它就好可爱，一只手就随性拍的感觉。对，很帅气。因为我很喜欢照片，它没有边界感，就是有点人跟背景是连在一起。对，然后我就把快门调慢，然后这样转。没错，优秀。Inspired by 莫内，好可爱哎，好可爱，好可爱！你看我的那个表情，萌不萌？萌不萌？萌不萌？超萌的，好可爱哦，可爱到死。在美术馆最难拍的环节是什么？在美术馆最难拍的环节应该是对不到焦吧，因为那个里面的光线比较暗，也不能开闪光。而且因为美术馆是没有作品的地方比较好拍，因为它就只有一些线条啊跟那个建筑之类的。但如果是建筑线条那些就很简单。很安静的场所，我也整个人觉得肢体动作变得比较收敛一点。对，没错。不过我觉得在那边拍照是蛮 chill 的，就是整个很 peaceful，然后可以慢慢逛，感觉蛮舒服。左手让它出来，然后推出去，对，好。好，然后我拍一张全身的全身对，然后这是动在腿上，对，手肘要转，对，好。对，点高。耶，今天拍完了，我们今天先去了新社古堡，然后又去父子小路吃饭，那间很欧风哎，我原本以为那间就可能只是在清境农场那种地方会看到，结果没想到台中也有。然后在第三个，我们现在在亚洲大学拍照。其实亚洲大学超多景可以取的，就是好拍。对，不只有他们附属的美术馆，就是旁边的花墙啊，或者像这样的那种罗马柱，真的亚洲大学很厉害，真的有欧风哦。真的。好，那两位摄影师今天拍完了，有最喜欢哪一个景点吗？最喜欢的、哦，我觉得可能是那个美术馆。我觉得是美术馆。美术馆好拍。为什么会选美术馆？因为它的建筑线条是比较清晰，然后又很有利落感，然后加上 model 的话，我觉得可以用肢体线条去体现出利落的线条加柔美的线条，我觉得合在一起是很有视觉上的一种和谐的感觉。我觉得电梯那个我蛮喜欢的，哦，确实是一种亮暗的对比，然后加一些线条上的，真的，它光很柔，超柔光的线。推一下我们的新社古堡。新社古堡其实边走边拍也是蛮 chill 的，而且里面的景随便拍真的很像在国外呢。对啊，所以先可以先去体验一下，然后再来美术馆。这可以参考我们今天的行程哦。3个景点，最想带女朋友去哪一个景点约会？如果是约会，我觉得是新社古堡。我觉得新社古堡以约会来讲，因为它里面可以买东西吃、买东西喝，我觉得其实可以当一日行程，就是从新社那边约会完，然后下午来这边逛展，我觉得是一个很好的约会行程。所以各位男生可以学起来，而且可以拍出罗密欧与朱丽叶的感觉。哎，真的哎，学会了吗？好啦，那这集我们就到这边结束啦。记得订阅我们 Jason 的 YT，Jason 自由摄影师，还有 IG 追起来。头贴是一只狗狗，很可爱哦。它就叫豆豆。好，我的可以顺便追一下。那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。如果想要看我们跟哪位摄影师合作，或者想要看我们去哪个景点拍摄的话呢，都可以下面留言告诉我们哦。好，拜拜。拜。呱呱呱呱。喝饮料都可以，车场也很方便，这边就是好山好水啦。现在是继续 roll 的情况吗？是啊。哦，就去做你的事呗。